车主昨天晚上去吃席，喝了2杯白和黄的，然后骑着摩托开夜路回家。好巧不巧的是，那天晚上刚下完雨，路上有点湿滑，车主低速压弯，但是还是没有逃脱雨天路滑的恶果，于是连人带车翻下了2米高的路边田里，把后轮轮毂磕坏了。但是幸好人没事，于是第2天就把摩托送到师傅这里来修了。师傅看了一眼这个缺了个口子的轮毂，于是把它固定到车床上，准备进行修理。测量了一下缺口深度之后，师傅开动车床，对轮毂进行磨削，先把缺口给磨削掉，然后再打个豁口。把这个轮毂的口给拨开，最后磨一下轮毂内部，然后就可以进行下一步的工序，固定4爪盘上面的轴。因为外部生锈比较严重，师傅旋转把手，调整高头的位置，先给轴体外部来了个除锈，然后再根据自己30年的汽修经验，慢慢用车床磨削。说句实在话，像这种小东西坏了，在我们国内拿去给路边修车的老头给他20块，他肯定嫌麻烦都不愿意修。但是在巴铁就不一样，在这里就没有师傅修不好的东西。师傅看在车主是老朋友的面子上，只收了他800卢比。处理好外面的铁锈之后，师傅拿来游标爬尺和卡规，测量一下轴体的半径。不愧是师傅，一次到位，眼睛就像尺子一样。然后师傅就开始在轴体上打，这一层一层、一圈一圈的纹路，都是师傅一个人一台车床干出来的，真是不得不佩服师傅的车床技术。测量一下滚动轴承的宽度，然后看这根轴能不能放平，要把车轴的宽度车削的跟轴承宽度一样才放好。车削完成后，师傅用手检查了一下车削好的车轴，没有毛刺之后才把轴承放进去，用砂纸抛光车轴。没问题之后，车床的任务就算完成。师傅拿来小锤子，把滚动轴承给敲进去，不多不少刚刚好。师傅的精准车床加工技术真是高超，不加润滑油，套上小棍旋转测试一下，旋转非常的丝滑，一点阻力都感受不到，就像喝了2瓶润滑油一样。仅用10分钟，师傅就赚了800卢比。不知道大家觉得收这个价格划不划算呢？